今天我们的男主角，我的好兄弟王义雄，义雄兄，义雄嫂，各位尊敬的原住民朋友们，大家晚安，大家好。好，这个竞选总干事是我临时的工作，我的正途，我在高雄市农会当理事长。我在高雄市农会当理事长。如果大家不健忘的话，四年前的三山造势就是我来主持的，漂亮，对，对，韩国瑜的时候，非常谢谢我们原住民朋友，一路走来就是支持国民党，支持国民党提名的候选人。今天我要来推荐国民党征召的高雄市议员的平地原住民的王义雄，还有国民党征召的高雄市长柯志恩，这两位通通是征召的。很多朋友不晓得可能叫什么叫征召，什么叫提名。我跟各位报告，征召的意思就是说非你不可，这个叫做征召，对不对？对。所以国民党就是非王义雄不可，对不对？对。所以我们是不是要把王义雄继续留在议会里面？要不要？要。要不要？要。我跟各位报告，竞选难免有一些耳语，对手一定会讲坏话，这是一定的。你不可能寄望你的对手来讲你的好话，我这样讲对吧？对。所以说他没有做事。我跟各位举例一下，在我们高雄市议会里面有党团，要三个议员以上能够成立一个党团，所以有国民党团、民进党党团，还有无党联盟的党团。但是各位知道吗？我们的王义雄，他也有一个等于原住民党团一样，他也有办公室。为什么他会有？因为那时候许昆源议长还在当议长的时候，王义雄极力跟许昆源讲，我们原住民的朋友到了议会要来办事情非常不方便，议员的接待室是小小的，我们如果很多人来的时候怎么办？我们必须有一个办公室。所以许昆源议长特别就拨了一间办公室给我们王义雄去执行我们整个的三地乡的业务。你们说他有没有在工作？有。我跟你讲，这不是一般的县、一般的议员可以办得到的事情，但是王义雄他办到了。为什么？这是他的专业，大家不要忘了，他是政战学校毕业的哦。我记得他跟我讲说他是政战学校毕业的，我是政战室第一期的，所以他是我的长官，我先跟长官敬礼。他是军官了，我不是军官了，我是士官了。王义雄非常的非常的棒，但是他的服务的选区太广大，太广大了，因为我们原住民朋友散居在各个地方，哪个地方有婚丧喜庆，我在想王义雄一定都糟糕搞，一定都是这个样子。所有原住民朋友的事情，王义雄都变成他的事情。他是一个非常非常专业的一个议员，他没有什么兼差，说利用当议员他再去赚什么其他做什么事业来干什么，他通通没有。他的职业就是当议员，所以这样专职的议员，我们是不是要继续让他留在高雄市议会为我们原住民朋友服务，加油，好不好？好。另外一位征召的，国民党有征召一公一母，公的就是王义雄，母的就是柯志恩。王义雄是一号，柯志恩是三号。柯志恩大家都知道，他是一个博士，而且呢，他非常非常的优秀，
他会讲话，口条非常的好，然后呢学识非常的渊博，学识非常的渊博，头脑非常的清晰。他认为教育是我们整个高雄发展的一个根本，所以他非常注重我们整个的教育。如果由他来，柯志恩来当我们的市长，我在想我们高雄会翻转，我们高雄会翻转，我们的高雄会看到未来，我们的子孙会看到未来，不会像现在这个样子渺渺茫茫的。所以我在这边呼吁我们所有原住民的朋友，希望也发挥你们的影响力，一本支持国民党的这种初衷跟热情，我们也把高雄市长的票我们投给三号柯震，好不好？好，好不好？好。但是最重要的，我们平地原住民一定要投给谁？投给谁？王玉雄。王玉雄几号？一号。几号？一号。一号是谁？王玉雄。一号是谁？王玉雄。我们一起来欢呼，好不好？好。来，王玉雄当选。王玉雄当选。王玉雄当选。玉雄，玉雄，玉雄当选，当选，当选。谢谢，祝各位晚安。然后我们郑议长的老公，也就是林鸿忠委员，也到了现场，大家给他欢呼一下。哦，欢迎，欢迎我们。谢谢，谢谢大家。